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0年5月31号，星期日，欢迎大家参加每日财经观察的直播的节目。我们今天的题目是李克强真相和19大政治任务啊。那么先说新闻，国家统计局最新数据，5月份，中国采购经理指数啊 PMI 是50.6，比上个月回落0.2个百分点啊。那么我的评价是，现在从今年年初开始啊，统计局所有的数据都是维稳啊，维稳预期，所以呢，基本上是胡扯啊。而且是不专业的胡扯，所以我跟大家报一下，但是可以不理会啊，没有参考意义。那这里面我们今天讲的李克强真相是什么呢？李克强真相就是这次两会最大的亮点啊，就李克强在记者会上讲了一个数字啊，这个数字给大家耳目一新啊。为什么？因为厉害了我的国啊！那么大国崛起啊，崛起是什么？崛起就是国富民强啊。那么国富民强的概念，可是李克强讲了一个数字，说这个中国有6亿人，一个月的收入还不到1000块钱啊。那么这个数字呢，其实对大家是蛮震撼的，蛮震撼。因为一直你想一下，6000块钱一个月收入只有6000块钱。在城市里生活是很困难的啊，那么大概只能在农村生活。我就找了一些资料分析了一下，我手上还有一些数据，正好今天呢，中国的官媒呢都在登习近平的一篇文章啊，所以我就把这些事情结合在一起来跟大家讲讲现在的中国的形势是个什么形势。先说李克强真相，李克强真相就是中国有6亿人，每月的收入不到1000块钱啊，这是李克强真相。李克强真相其实是戳破了所谓的大国崛起的真相。李克强以前也做过一件这样的事情啊，叫李克强经济学。李克强经济学是怎么回事呢？就是克强经济学是怎么回事呢？叫克强经济学，就统计数据太假了。他作为一个总理，他没办法判断，他那个时候已经还不是总理，是副总理，我印象中，他没办法判断这个经济运行到底怎么样。那于是呢，他就跟统计局要数字，你不要统计结果给我，你给我几个数字，货运量，铁路货运量，然后这个煤炭的消耗量啊。然后是煤炭这个发电，还有一个发电量、煤炭消耗量、火车的货运量，大概这几个数字就是原始数据啊，我只要这原始数据就好。他通过这个原始数据的变动来大体上理解分析啊，也没有太分析，就大概的知道中国经济是个什么样的情况。你可见统计局的数据，李克强自己都不信啊，李克强自己，所以后来呢，大家就把用这种就是原始数据来判断中国经济的状况的这种方法叫克强经济学啊，克强经济学其实就是回到了原始社会，大概就是这样子啊。那么李克强真相是什么呢？李克强真相就是中国有6亿人口，那么然后他每个月的收入不到1000块钱。2014年的时候，李克强也在这个人大记者会上说，中国有6亿农民，纯收入啊，一年的纯收入不到1400美元啊，这是李克强当年在14年说的这个数字啊。我把这两个数字进行对比，大家就知道这些年中国经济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啊。GDP。2014年的 GDP 是63万亿，2019年中国的 GDP 是100万亿，将近100万亿，就算大数100万亿，涨了多少呢？涨了将近60%啊，将近60%。我认为
李克强讲的6亿人，前面说的那个6亿农民，跟这一次讲的6亿人口，其实应该就是同一个人群。其实他讲的都是农民啊，讲的都是农民，因为你就算一个小城市，人均收入1000块钱，都是活不了的啊，活不了。我就理解，我假设他说的都是农民啊，都是农民。好，那我们就讲农民。那么如果他这个数字是真实的啊，那么2014年1400美金大概相当于按照当时的汇率是8400人民币，也就是2014年农民这6亿农民的人月收入是700块钱。那么按照从2014年到2019年，我们按照这个什么呢？按照这个3%的通货膨胀嘛，啊，那么到了6年之后，这700块钱应该变成860块钱。好，860块钱，那么理论上它1分钱没涨啊，按照通货膨胀到现在应该是860块钱。860块钱涨到了1000块钱，涨了多少？涨了16%。也就是说，中国 GDP 从2014年到了2019年 GDP 涨了60%，但是呢，中国农民的收入涨了多少呢？中国农民的收入涨了16%，6年涨了16%，平均1年实际涨了不到2%，2%都不到。这就是中国的真相，其中中国的真相就是中国有一大群人，就是6亿人口，实际上他们根本就没有分享到经济成果啊，他们的收入还非常的微薄啊，非常的微薄。这是一个我讲就叫李克强真相，李克强真相就是这个，这是一头。但是我们现在翻过来看啊，中国经济到底怎么样？它的危险到底在哪里？它的机会在哪里？机会我们先不说，我们先说危险啊。那个我现在手上拿了另外一个数字，什么数字呢？就是有一个券商叫瑞信集团，是个很大的公司啊。他们最新发布的一个研究报告啊，这个研究报告其实很简单，不大啊，不长的一个研究报告。这个研究报告名字叫《中国居民家庭金融面面观》啊，他拿到了一些数据啊，拿到数据呢就分析，拿到一些数据进行分析。这个数据是在2016年的数据，2016年的数据，理论上来说，这个数据现在只会更差，不会更好。但是这4年前的数据呢，其实蛮吓人的啊，其实蛮吓人的。第一个，我们经常讲，我们自己印象中啊，中国是一个高储蓄率的社会啊，美国人不存钱啊，就是月光族啊。但是大家知道吗？其实中国有1/4的家庭是零存款、零储蓄啊，零储蓄。那么还有一个就是有6.7%的家庭，他们的存款只够维持1个月的生活。把这两个加在一起，什么概念呢？就是中国有30%的家庭，30%的家庭，如果他有1个月没有收入，这30%的家庭就会断粮，吓人吧？这就是我们的概念是什么？我们对中国的这个家庭的概念就是储蓄率很高啊，基本上就是我失业都没关系。但是真相是什么？真相就是差不多3个家庭当中有1个家庭，如果有1个月没有收入，他们就会断粮哦，这是一个情况啊。26%的家庭收入高于2016年的所得税起征点36000一年收入。但是很多家庭收入是来自双职工，
所以实际上很多双职工是没有达到这个起薪点的啊，就是个人所得税起征点是36000啊，所以为什么26%的家庭啊，其实蛮多的啊，四分之一啊。那么实际上呢，如果你把这件事情翻过来看，是什么呢？就是4个家庭，只有1个家庭，他们的家庭收入是高于起征点的，也就是说3/4的家庭，他们的家庭收入是低于36000块的，低于36000块，这是很吓人的数字吧？啊，所以为什么2019年提高了什么呢？个人所得税的起征点，但是效果不明显。为什么？因为根本就是大部分的家庭，他们的家庭收入根本就低于36000块。如果低于36000块，他本来就不用交所得税。那你提高起征点有意义吗？其实是没有意义的，所以对经济刺激作用不大。原因就在这里。实际上呢，我们通过这个可以得到一个结论。一个结论是什么结论呢？第一个，中国家庭消费有潜力，有释放空间，这个是不存在的。就是中国家庭消费的能力其实是非常弱的，这是第一条。就是它还有潜力，它没有什么潜力，它根本就中国家庭的储蓄率非常低，中国家庭的这个储蓄状况很差，所以你怎么指望它释放它的消费潜力？不是的。为什么会这样？我们等一下再说啊。还有一个，中国人他们会有应急储蓄，以备不时之需，这件事情也是假的。所以其实你可以看中国家庭的财务状况是很可怕的，因为有3个人里面就有1个家庭，3个家庭里面1个家庭有多少人？中国平均家庭人口是多少？3个人。我们把中国有多少个家庭？中国有4.6亿个家庭。4.6亿个家庭，我们除一下，就是说有1.5亿个家庭。中国有1.5亿万个家庭。假如一个月有1个月没有家庭收入，这个家庭就断粮。1.5亿就是1.5亿个家庭，是个这样的情况。这个情况很可怕吧？这就是目前中国的金融形势。这种金融形势跟什么有？中国的家庭财务形势，这个财务形势跟什么有关系？跟银行的风险有关系。银保监会最新的数据，第1季度商业银行不良贷款2.6万亿，比去年同期增长了多少？1900，就大数2000亿，就是26000亿，比去年同期增长了2000亿，不良率1.9亿，1.9亿。如果你知道中国的银行业的不良率的标准，你就知道这个不良率是定的非常低的，就是不能够真实反映这个不良率的啊。但是也上升了0.05个百分点啊。然后是1季度商业银行处置。什么叫处置呢？就是卖掉，就是把那些不良资产卖掉，卖给别人，我不追了，这些钱要不回来，我要不回来怎么办？卖给这些资产管理公司，让他们去追债吧。那些就开始找那黑社会的，开始打电话，派人上单位，就是这样这种情况。那么实际上呢，中国现在大家明白2点。第一点，家庭的财务状况影响什么？影响银行的金融风险。因为中国最优质的资产是按揭资产，
如果中国的家庭财务状况恶化，中国的这个银行的金融风险就一下子被放大，因为这是一个因果关系。那么我们现在看一季度情况是有没有风险？当然有风险。为什么？银行最怕什么？银行最怕这些客户断供。现在各个城市有没有断供？现在各个城市都在断供，银行很多这个最怕就是这些人断供，因为他一断供，他就把那个房子收回来，把房子收回来会怎么样？他要做什么动作？他去拍卖，因为他不可能持有这些房产。当这个你们去每个城市的那个拍卖网看，如果里面一直在很多房子在拍卖的话，那这个城市的房价就保不住的了。所以大家如果你要问我这个城市的房价怎么样，你先去你们那个城市的拍卖网看一下，它有多少房子在拍卖，你就大概知道这个情况啊。那么去年上半年，人民银行选了1171家银行进行压力测试。这个压力测试，这1171家银行，它的资产规模占整个中国银行资产规模的 70%， 所以其实非常有代表性。那么它进行一个是宏观场景压力测试，一个是流动性的这个压力测试。那么其实这个结果也是挺吓人啊，挺吓人。轻度冲击9家宏观情景压力测试，30家大型银行，中国最大的30家银行，那么是6家大型商业银行，12家股份制银行，9家城商行，3家农商行。轻度冲击的时候，9家银行没有通过测试，重度冲击17家，30家银行有17家没有通过测试。流动性的风险压力测试，轻度状况下1171家银行有90家没有通过测试，150轻度跟重度，轻度是90家，重度159家。然后在30家大中型银行的重度压力场景下，有10家银行在全部调动所有资产的情况下，有10家银行没有通过压力测试。这个场景，其实这个结果反映什么呢？反映整个中国银行业的资产状况风险很大。所以呢，我就讲现在中国风险最大的地方在哪里？其实是这样，中国风险最大的是家庭的财务状况。家庭的财务状况取决于什么？取决于就业。我都讲了，1/3个1亿5千万个家庭，1亿5千万个家庭，一个月只要有一个月没有收入，他这个家庭就开始断粮，这是个非常危险的场景。这跟什么有关？跟就业有关。疫情导致什么结果？疫情导致中小企业倒闭。中小企业倒闭的结果就是导致大量的失业。这种大量的失业就影响什么呢？家庭财务状况。那么也就是说，疫情之后，我刚才讲的这个数据，你大概乘以 50% 吧。就是恶化 50% 吧。我们刚才讲中国有 4.6 亿个家庭，李克强说6亿人口，其实我们讲的都是同一个人群，就是中国的中低下阶层现在处于一个财务状况崩溃的状态。这就是结论。那么在疫情之下，在经济恢复非常缓慢，你可以看，虽然统计局的数据都在欣欣向荣欣欣向好但是从我现在看到的情况来看，
中国经济恢复的情况非常缓慢。那么这么缓慢的情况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失业也好，财务状况也好，金融风险也好，他们都在累积，都在往中间拼，这是现在的情况。好，今天中国各大网站都登了一篇文章，是习近平的文章，这篇文章很重要，我一定要跟大家讲，跟我前面的都这些数据放在一起讲，大家就知道什么意思了。习近平这篇文章是登在《求是》杂志的啊，那么题目是关于全面建成小康社会补短板问题啊，补短板问题。那么它中间有一句话，它是这么说的啊：自改革开放之初，党中央提出小康社会的战略构想以来，经过几代人一以贯之，持续奋斗，总体而言，我国已基本实现全面建成小康社会目标，成效比当初预期还要好。整篇文章其实就是这样讲这句话。这篇文章很长啊，整篇文章的要害核心就是这句话。什么意思呢？就是其实呢，我们的小康社会呢已经实现了，这第一个啊。然后呢，他又说我们呢全面建成小康社会呢还有一些短板。什么叫短板呢？就没达到的地方，达到了就是完整的嘛，对吧？必须加快补上啊。他说怎么说呢？工作中要把握好，要聚焦短板弱项，精确叫什么？实施精准攻坚啊。然后工作中要把握好以下几个关系，大家记住，只要共产党一说把握好什么什么和什么什么的关系，就是什么意思？大家能理解吗？只要共产党一说你要把握好这什么跟什么的关系，就是要弄虚作假了。为什么哈？因为一件事情你把它做好或者做完，你是有标准的啊。那么你该干嘛就干嘛，对不对？你说我要做个眼镜盒，那就做个眼镜盒，对吧？你就按照这个眼镜的大小做一个盒子就好了，把它装进去就好了，这不需要把握什么关系。如果你说上来就跟你讲，你做这个眼镜盒没关系哦，但是你要把握这个时间跟质量的关系，你要把握这个成本和价格的关系，你要把握好这个市场和你制作的关系。你这一说的时候，你就想了，那啥意思呢？最重的意思，最后的意思就是你不必做的那么好，差不多就行了，卖不到几个钱的。其实讲到底就这个意思，理解吗？中共只要你一说，跟你讲你要把握好这个跟这个的关系，这个跟这个的关系，这个跟这个的关系的时候，你要把握好什么呢？你要把握好这个之前讲过什么这个疫情防控和这个复产复工复产的关系。他一说这个事情的时候意味着什么？那就开始弄虚作假。为什么？你怎么把握？没法把握啊！我要疫情防控，我就不能让大家出去，我就要隔离。但是如果我要复产复工复产，你就让他上班，你又让他上班又疫情防控，你怎么把握？没法把握。什么意思呢？就是你就理解清楚嘛，我现在让你复工复产，疫情防控那边就放一点，就复产了吗？疫情又反弹了，你就又回家去，这不就又防控了吗？就这个意思。中国的共产党的这些文章呢，就是尽量的能骗就骗，就是这个意思啊。那我读给大家听，我一读呢，大家就明白了。我把这个事情讲清楚，大家一读大家就明白了。要把握好整体目标和个体目标的关系。全面建成小康社会是国家整体目标，但是我国发展又不平衡，城乡区域人群之间的收入差距是正常的。全面小康不是平均主义，听懂了吗？
就是小康呢，不是说大家都一样，都是有中高的收入。小康是什么呢？你上了一点，你也上了一点，但是这底下还在底下，这就是我为什么要把克强真相、李克强真相说出来的道理就在这里。这句话的含义是什么呢？就是低收入的人群不意味着没有小康社会，听懂了吗？这个习近平在给自己解套啊，在解套，因为原来是有硬指标的，小康社会这个人均收入是多少 ，GDP 是多少，他人均 GDP 是多少，看，习近平做了一个非常详细的这个硬指标，有这个指标体系的，那做不认真的就开始搞得很像样子的。这个现在呢，这个话就开始解套了啊，就是说全面小康不是平均主义，这个就共产党就弹簧门开始给自己解套了。这是第一个啊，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把握好绝对标准和相对标准的关系啊，这什么？这又开始解套了。你不是有硬指标吗？硬指标是什么？绝对标准。相对标准是什么？增长率。哎，我只有一定的增长率就行了嘛。你原来收入10块钱，我现在让你收入变成20块钱，你看涨了100%，虽然还很穷，但是增长率很高啊，这相对标准是符合的呀。这就开始往下解套了啊。第三，把握好定量分析和定性判断的关系，听见没有？这就开始什么？开始耍赖了啊！就定量是什么？定量就是硬指标啊，过了这个硬指标就合格，不过这个硬指标你就不合格，这是定量分析啊。定性分析就是一看，这领导说这生活很好嘛，这定性分析啊，这把握这个关系的时候，其实就是前面的所谓的把握关系，就是我原来说的那些都不算了，就是你要根据后面这个来掌握就行了，就这个意思啊。所以他结论是什么呢？衡量全面小康社会建成与否，既要看量化指标，也要充分考虑人民群众实际生活状态和现实获得感。啊，这个话一说呢，就等于就把自己全放出来了啊，放出来就其实呢，人民实际生活状态呢挺好的啊，他们这个现实的获得感很强啊。你不信，你问他说，你看这个人说是不是很好？是不是很好？哎，他就搞定了啊，这就搞定了啊。要在科学评估进展状态的基础上，要对全面建成小康社会存在的突出短板，必须完成硬指标进行认真梳理。这一认真梳理呢，就那些完不成的全部都不要了，就是这个意思啊。然后呢，从人群上看，主要是老弱病残、贫困人口；从区域上看，主要是深度贫困地区；从领域上看，主要是生态环境、公共服务、基础设施等方面的短板明显。然后他就在这说啊，又在这说了，说要集中优势兵力打歼灭战，这文革语言。一是要全面完成脱贫攻坚任务啊，这就又开始抹平了啊。二是要解决好重点地区环境污染突出的问题啊，就找点别的事儿来说啊。三要加快民生领域的工作推进。四要健全社保兜底机制。他说要的意思是什么意思呢？就是没有做到，没做好。好，我们现在开始总结。我们现在看见几个情况啊。今天我们讲的材料有几个，第一个就是统计局的假数据啊，就维稳数据不可信，不能够反映现在经济的形势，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我们讲了李克强真相是什么？李克强真相就是中国还有
6亿人口，人均收入不到1000块，1000块，一个月的人均收入不到1000块。实际上呢，讲的是什么？中国有一大块人群没有享受到中国经济成长的成果啊，就是中国经济从2014年到2019年，中国 GDP 已经涨了60%，可这些人的收入只涨了14%，只涨了16%啊，4年期间，那么它实际上还处于一个贫困状态。这种贫困状态是一个大面积的贫困状态，这是一头。李克强把这些真相一说出来，其实舆论是很刺激的，因为为什么？这里面跟什么有关系？跟习近平有关系。为什么跟习近平有关系？习近平在中共19大上提出了一个非常重要的政治目标、政治任务，就或者是政治承诺。什么意思呢？就在2020年要实现小康社会，这是一个政治任务，这个也是一个政治承诺。实现小康社会，它不仅仅是说中国要实现小康社会，它还定了一个什么呢？定了一个小康社会的就是目标体系。它不是仅仅是一个指标，它是整个一个目标体系。大家可以上网搜一下，这个目标体系非常的完整，社科院帮他搞的一套完整的这个体系。他的意思就是我们没问题，2020年中国可以实现小康社会，这是习近平的政治承诺啊。同时要扶贫攻坚啊，要扶贫。你这都进入小康社会，怎么还有贫困人口呢？这其实没常识，任何社会都有贫困人口。贫困是一个相对概念，不是一个绝对概念，但是有绝对指标。什么叫绝对指标呢？如果按照中国现有的人均 GDP 过1万美金这个发展水平来看，中国已经进入中等发达国家水平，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指标啊。如果中国进入了中等发达国家的水平，那小康社会没问题啊。但是现在的问题是，李克强一口气说中国有6亿人口，人均月收入不到1000块钱，这6亿人口全是贫困人口。因为按照你现有的这个人均 GDP 过1万块钱，中等发达国家的这个贫困标准，联合国是有的。这中国有6亿贫困人口，这一巴掌扇过去，扇的习近平那就是满地找牙。因为什么？19大的政治任务是什么？实现小康社会，这边是扶贫攻坚。你这扶贫攻坚，这一场疫情下来，我不用说，大家都很明白，需要扶贫的人口，我说翻2倍不过分吧？你不小心翻5倍都有可能啊。那你扶贫还攻坚攻个屁呀？怎么攻啊？你说你原有都没攻下来，原有很有钱的情况下你都没攻下来，现在财政已经困难成这个地步，中央政府要搞2万亿直接发到县政府去，你还扶贫？政府都要扶贫了，你再扶贫困人口有人管吗？肯定没人管。李克强现在又爆出一个大篓子来，原来除了这个你们中共语言语境下的贫困人口之外，结果还蹦出一个6亿贫困人口来，你是怎么弄？那现在这个小康社会所谓的小康目标你怎么实现得了？肯定实现不了啊。这一巴掌扇下去，这篇文章就出来了。为什么？赶紧解套啊！我们讲了小康社会那是有硬指标，但是呢我们要正确把握这个关系。这一正确把握什么意思呢？就是你要看硬指标，你也不能全看硬指标。意思是什么呢？要看绝对指标，要和相对指标相结合。这一搞这个意思是什么意思？那你硬指标就别看了呗。这就是这篇文章的整个的含义。讲什么呢？为什么要这样讲？你把这些东西把握关系之后，你这么看，我们的小康社会其实就
就已经实现了。那我们既然已经实现了，我们就19大的政治任务就完成了，我们之前的这个政治承诺就已经兑现了。这篇文章整个的文章的结论就是要达到这样的结论，就这个意思。那什么意思呢？这就是在回应李克强在记者会上一不小心捅出来这个大篓子，原来中国还有6亿贫困人口，你能想象吗？那怎么搞？所以就这篇文章的整个的它的政治含义就是一个这样的政治含义。所以呢，现在中国的形势就是一个这样的形势，但是中国也不闲着，到处点火。这边房子点着了，台湾的房子要去点，香港房子要去点，美国的房子也要去点，到处点别人房子，自己房子在那烧得快塌了，他不管，他就要到处去点房，把别人房子点着，大概就是一件这样的事情。所以现在的中国的局面是个什么样的局面？现在中国的局面就是那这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逻辑，大家一定要记住啊！什么叫这个逻辑是记住？我之前经常讲，中国其中中共啊，经常有一个底线思维。什么叫底线思维？底线思维就是如果我退，我政权就没了，这叫底线思维。还有一个思维叫斗争思维，就是我上来就看一下这个房间，这个人反对我，这是敌人。其他的全部稳住，这叫斗争思维。中共永远是有这2个思维啊，他保佑政权原因就是这2个思维。那为什么他会有这2个思维呢？原因只有一个，就是他的政权的合法性一直没办法得到啊，因为他没有大家选出来，没有授权，人民没有给他授权说让他执政，他是站在那里。站在他自己心里也没底，就老觉得我这个合法性不大靠谱。所以从邓小平开始呢，中共有个内部的政治伦理，什么呢？就是我们所有的工作都要围绕着2件事情展开。第一件事情呢，就是保住政权。中共要是没有政权，他啥都没有啊。这个保住政权，这第一个事情，这是第一个任务。第2个任务，我要给大家一个合理的解释，叫合法性的问题。我为什么合法的独占政权占了这么多年？邓小平给大家的一个说法是什么呢？就是我改善你们的生活，那你就别问，你就别质疑我权利是不是合法的，我就一条，之前做错了，折腾坏了，不行，我就认了，大家就别再提。从现在开始改革开放，我把大家生活搞好了，你就让我执政。这就是中共政权的合法性的来源是什么？经济增长，保证经济增长，保证大家生活越来越好，你们就别问我，就用这种所谓的发展观背后是这个政治逻辑。这个政治逻辑是这样的啊。那么一直到了习近平上来以后，第1年，干得不错，挺好，我们可以考虑这个大踏步的向前走了。他就觉得我们可以实现小康了，所以他为什么让社科院做一个叫什么标准体系，小康社会的标准体系，大家可以上网一搜，有非常详细的指标。他觉得我们完全没问题，我们这已经大国崛起，小池塘已经变成汪洋大海了。他就开始干什么？他就开始扩张啊，到处花钱，这有钱啊，觉得很好。结果这一下子把这个形势错判了，这每年经济增长就往下走，走到今年还碰上个疫情，这个都盖不住了，问题全部都盖不住了。你这问题全部盖不住，你之前有个承诺，这个承诺是我要建成小康社会，这个小康社会什么意思？我做的比你们想象的还要好，就这个意思。所以我们的政权有合法性，更强的合法性。好了，你现在问题是你现在是一个这个局面，小康社会的指标肯定是完不成的啦，这个没有疑问的啦。那这篇文章是干什么？就是为它的合法性辩护。因为你没有建成小康社会，
你的政治承诺没有兑现，那你是不是该下台啊？这背后的不就是这样的逻辑关系吗？那怎么行？那我不能下台，那你就得正确把握绝对指标和相对指标的关系，你要正确把握定量分析和定性分析的关系，你要正确把握这个人民群众实际生活状态和现实获得感，不能光看量化指标，这就把那个标准给否掉啊，否掉。然后人民群众其实已经有获得感了，那我们小康社会其实已经实现了。他说这个话就是为中共的这个政权的合法性辩护，这中间的逻辑，他的意图就是这个。但是这件事情就被李克强给捅了个大篓子，这个篓子捅的真的不小啊，全世界都看到。所以这是一个怎么说呢？大家明白中共现在面对的困局是什么？就是里面这有一个这样的困局，外面中美关系那打得一塌糊涂，大概就这样的局面。好吧，我们今天又讲冒了，讲了41分钟。好，我们现在进入互动，好吧？进入互动，例行公事，请大家点赞啊！我们非常需要大家点赞，请大家点赞。新来的网友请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啊！这里多说两句，请大家关注我的推特号跟脸书号，为什么？我希望大家来参与我们的直播啊。那么经常现在的问题是，经常大家收不到直播通知，大家定点来就按照时间来就行。还有一个就是，如果不按照时间来没关系，在推特上跟脸书上我都会发直播前10分钟发链接上去，如果你关注了就会收到通知，好吧？大概就是这样啊。那么我们现在进入互动啊，进入互动之后呢，请大家不要聊天啊，我们这3个情况、问题、观点，好吧？好，现在明谢东野种人，谢谢贝拉瑞，谢谢 Marco， 谢谢King Kong， 谢谢。朋友圈转发了这篇文章，应该没有人理解我在讽刺，我哭了。OK， 好吧。王月，你为什么要去朋友圈发这种文章呢？完全不需要理会啊！我觉得大家还是不要去。我劝大家还是不要在微信平台上混啊，因为你看哈，第一，你要么被洗脑，你不肯被洗脑呢，你要生气，你生气呢，你要想着去说服别人，说服别人呢，又会被人收拾，还有个不小心被封号，你又气得要死，何必呢？所以呢，你去微信。有百害而无一利，何必呢？所以大家尽量的不要用微信，好吗？不安全，真的是，那是个不安全的软件啊。Blank 陈，谢谢啊。好，我们现在进入互动情况，在我们那边人口300万的东北城市，1200块钱一个月是一个很正常人的收入啊，这是收入还是比较低啊。坐标湖南邵阳武冈，农村3代同堂6口之家，1年收入2万，农村粮食自己种。情况我老家4线小城市，工人收入就是1-2千，消费水平跟广州却差不多。你知道广州是怎样的消费水平吗？可能差不多吗？你想多了吧？我觉得啊，那你猪肉多少钱一斤？你算一下，你们的猪肉多少钱一斤？算一下能吃多少顿肉吧？1000块钱，好吗？坐标所谓新1线城市低保户，1个月500多块钱。事实上，很多残障、孤寡、失能人群在城市里靠着500多块钱生活。现在墙内狂扇总理6亿人口，每月1000元，真是个奇葩国。情况，淘宝司法拍的房子确实多很多，2线以下的二手房想成交需要打6折，不然根本卖不掉。
情况说实话，跟我干的人都劝我关门了，我自己去打工也要坚持。他们很难找到比我这里高的工资，现在负利润，绝对的负工负产。那你是个好老板啊。观点：天朝的失业救济无比难到手，首先标准定得很高，只要饿不死都不可能拿。其次，拿到的人会在社区贴大头照，广而告之并羞辱，这就是所谓的纳税人的权利啊。观点：也许习本人的思想和见识100%的五毛思维，或者是五毛和粉红的那些想法，就完全反映了习思想。正因为有这种思想，所以他才做了这一系列事情，否则怎么也不能解释他为什么干出这么多全世界都觉得蠢的事情。那是，我经常有人说啊，为了转移视线，转移不了视线。中国人没有视线，中国人只有宣传机器，想让你看哪就看哪，不想让你看哪，你根本看不到啊，所以不存在转移视线的问题。观点：今天看到一篇为何屡屡出现对世界的误判，转发朋友圈被封。我身为大陆人，都是乘客，被绑上一个司机决定方向的客车，然后司机正在开向悬崖，我们惶恐而无可奈何。你还是要去转朋友圈，就别转朋友圈了啊。观点：美国警察执法死了一个黑人，美国人上街抗议，甚至到白宫门口就抗议。关门引导下，一群傻叉觉得美国很乱。岂不知这恰恰说明美国的人权保障。党国这样死了人，比如民工周秀云、瓜农邓正佳、雷洋、徐纯和等，你去乡政府抗议试试，别说中南海了。家人被维稳，发帖被屏蔽，你可能连知道都不知道。任何国家都有可能出现这种情况，区别在于处理的方式。我今天已经收到很多人在问候我，说美国现在很乱啊，你们要小心注意安全啊。是的，我说很乱，真的很乱，千万别来，千万别来。抗议事件是自由世界的常态，每个人都有权利表达自己的意见。疫情之前就常常各种抗议，当然特殊时期要麻烦一下，所以正常的自由世界有人抗议，也有人反对抗议，这都没什么大惊小怪。观点：七毛开口闭口是看病福利，农民工有看病福利吗？美国无业流浪汉的福利不仅包括有地方免费吃饭，有地方免费上网，有地方免费读书，有地方免费住宿，他们生病还可以去公立医院免费看病。看病前如实填写个人经济情况表格就好，该治疗的病医院照样治疗，没人会追在他屁股后面要钱，因为流浪汉还有免费律师维权。我们不要去比这个了，因为什么我们不要去说这些事情，为什么原因是没有必要。为什么？这是明摆着的事情，如果这明摆的事情我们都要来讨论的话，那我们讨论不完，我们有价值的事情讨论不完是吗？你说呢？你说西方国家的这些福利和中国和西方国家福利，中国没有福利啊，中国哪有福利？中国你见过福利吗？你见过政府给你发过钱吗？反正我在中国这么多年，政府没有发给我1分钱，好吗？1分钱都没有发过，对吗？就很简单啊，你什么东西不用钱？在中国什么东西不用钱？你说说看，呼吸都要钱。情况在刚才SpaceX 空间对接成功，激动。SpaceX 昨晚吸引了全世界的目光，不但实现了人类首次商业载人航天，当一级助推器稳稳回落在回收船的靶心，感动的落泪了。美国人总是给人类带来希望，总是不断创造从0到1的奇迹。希望美国国内的动荡尽快平静下来，希望每一个美国人都珍惜拥有的自由和资源，
实现自己的美国梦，实现更多人类的梦想，加油，自由，勤奋，梦想永不停息啊！美国，我觉得动荡这件事情跟美国没有关系，美国这个国家没有动荡这回事啊，就有人上街就上街，不会动荡，因为没有影响，没有问题，我是觉得没问题啊。当然，这是不是问题？是问题。种族歧视好不好？非常不好，必须严厉打击，这个没有疑问啊。这个有人抗议，就是有人抗议，没有媒体都在报道，不会有人维稳把这个新闻全部删掉，不存在这种事情。所以，在美国这是正常的事情，一个国家一个社会有人受到不公平的待遇，大家要群起而攻之，这非常好，非常对啊，必须群起而攻之，你就必须去弥补它。美国黑人为什么能够取得现在这样的待遇啊？我们讲待遇，原因是什么？原因就是你不能够这样对待任何一个黑人兄弟，你这样对待任何一个黑人兄弟，全美国的黑人都会起来抗议，这就是后果。所以你以后你还敢这样吗？你不敢这样了吧？就是这样子。就是权力是怎么来的？权力就是抗争得来的。观点，今天看到王老师转的那个中国士兵被印度打的视频了，特别难受。一是因为中国士兵的战友直接开车跑了，二是因为我那会儿高考想上国防生，很了解他们这个圈子，有关系的、有钱的分配都去好的地方，没钱没关系的才去这种边疆前线。他们管这种地方叫新西兰、新疆、西藏、兰州地区。都是没钱没关系，穷孩子去的，你还打仗吗？你觉得这样的部队能打仗吗？你说呢？天天打这个打那个，你看看这个情况是什么情况啊？观点，朋友在阿里拍卖，今年2月末，该平台开启破纪录的招聘规模，预计10万人在华东大区。另外，4月份阿里拍卖达成与广西省级平台的房产法拍合作，由此可见，今年的债务违约和不良资产的规模有多恐怖。广西那边据我所知广西那边的法拍的情况非常严重。广西的房地产市场现在应该是处于一个，我不说的太严重吧。广西的房地产市场处于一个非常严峻的形势，大家小心就是了啊。提问：王先生对李克强总理用终止表决投票有何解读？你认为是过度解读吗？是的，这是过度解读，因为中国人对终止这个意识没有意识，西方诉终止是骂人的，在中国没有。中国没有这样的文化，所以中国人会用食指，也会用中指，甚至我见过有人用这个的，用无名指的，都有，都正常，没有什么特别的含义。我不觉得李克强是在腹诽就是我不这么认为啊。中国人对用中指没有特别的含义。提问：共产党说话这么不算数，关于香港的人民币离岸市场是否会突然关闭呢？把投资者都关在里头？一涉及到外宾呢，中国还是会小心一点的啊。中国是关起门来，关门打狗，就自己打自己人，那狠得很。但涉及外宾，他会很小心，所以我不觉得现在会突然发生这样的事情，我没看到没看到这种迹象。观点：台湾城市农村区别不大，如果只看城市摩天大楼等硬件设施，不考虑台湾的软实力，未免肤浅。台湾最吸引人的是它的软实力，台湾最美丽的风景是人。比高楼大厦，那没人跟中国比高楼大厦，中国各个城市都在盖高楼大厦
但是这里面还是有差别的。大家有没有开过车停这个高楼大厦的停车场啊？你看中国的高楼大厦，远望哇，那漂亮，美轮美奂。你去那停车场停一下试试，跟垃圾堆差不多啊，这个就没办法比。那跟这个西方的那些高楼大厦，跟中国的高楼大厦，那就你的感觉是什么？中国的高楼大厦就是，大家知道我下面穿什么裤子吗？不知道吧？肯定不知道，你看不见嘛，对不对？大家只看见我穿了件西装很漂亮，是不是？我可能这边，我以前播音员，我们以前电视台播音员上节目，有些人是穿花短裤的，男生哦，穿花短，为什么？没问题啊，他不站起来，你看不见。当然我也没站起来，你们也看不见我到底是不是穿了花短裤。我当然没穿花短裤，给大家看一下啊，我穿的是西裤啊。中国的高楼大厦是什么？就是上面西装，下面是花短裤，还穿个踏拉板儿。中国的高楼大厦是这个，所以你光看高楼大厦不能反映什么，你要看你去停车场停一下，你就知道怎么回事。中国的到底的是，我们不讲软实力那么高层，软实力的层次很高的，我们就讲配套，那差远了，那我差的不是一星半点。既观点又情况啊！1975年，老师在课堂告诉我们，中国很快进入共产主义社会。英美帝国快将灭亡，台湾同胞生在水深火热之中。其实那时正是台湾起飞的时期，我们一定要解放台湾。听后我几天都睡不着，因为饿得实在太厉害了，好吧。观点，这几天在推特上看到很多关于贫困山区的视频，那些人真的很可怜，生活和20年前没有区别，有些还在吃着发霉的食物，天天喊大国崛起，底气到底怎么来？底气从哪儿来哈？底气从2个地方来，枪杆子、笔杆子就从这里来啊。情况，北方一个所谓的新一线城市，一个月2000工资的工作比比皆是。而刚才王老师怀疑从小地方消费水平和广州差不多的事实是，广州、上海这些大城市食品等基础物价比小地方是便宜的，越小地方物价越贵，而且全是各种仿冒伪劣产品。大家要去农村、城镇吧，不要农村了啊！你们去超市看一下。全是什么？全是可日可乐啊，很多啊，全是什么飘柔会变成飘什么，反正就是所有的你看过去全是品牌产品啊，有你熟悉的品牌产品啊，也不是什么大品牌，但是呢，一看多一横多一竖，全是这种东西，没有一个是真的，全是这些东西，这都是哪儿产的？本地产的。但是用个这个壳子啊，非常正确，就是全是假冒伪劣产品。你在那里生活是什么概念？就是你吃的用的全是假的。当然东西是同样的，洗头水是洗头，但是没有洗头那个牌子里面的那个品质，那可能是怎么弄出来的，你就不知道的了，这就不好说的了啊。提问：王先生能评价一下马斯克的商业航天前景吗？未来是不是真的普及，老百姓也能上太空？现在我不能够知道它的前景啊，因为我没有认真研究过。但是我可以告诉大家，老百姓上太空是不可能的。你说的老百姓啊，上太空的人肯定是很有钱的人啊，那是不可能，老百姓坐观光梯那样，那是不可能的啊。马斯克的商业前景没办法评价，为什么？因为马斯克是个梦想家，而且他的梦想都实现了，所以呢，你很难评价他的这些梦想会怎么样，不好说啊。所以马斯克是个狂人，是个dreamer 就是什么？他梦想家，而且他的梦想都实现了，所以他的这个商业航天
也有可能实现啊，非常有可能实现。情况，菲律宾政府这么穷，都发了20公斤米，贫穷的可以填表申请$100的补助。马尼拉明天开始解封。菲律宾政府很穷吗？我不觉得耶。情况，王老师好，第一次发言，实在忍无可忍。中国人、大陆人真的脑残，都是一样的视频，都是警察镇压人民，香港人民反抗的是暴徒。美国黑人反抗就是维护正义，这时候为什么不拿香港跟美国比？人云亦云，完全无脑。是。提问，王老师能分析一下英国、欧盟跟美国以后对灭共的战略合作吗？欧盟是不是烂了？英国好像醒了。我觉得推特上面那么多的叫什么大外宣不是无所作为的啊，就是对这个欧盟、德国、英国的这一系列的这种我叫 YY 式的臆想，影响了你们对他们的看法啊。还有一个就是他们国内媒体对政府的批评，不见得政府就是那样的啊。说你看你口惠而实不至，他至少口惠了呀，口惠就是立场啊。欧盟表明的很清楚，反对中国这个撕毁中英联合声明，反对中国取消一国两制，反对中国通过这个港版国安法。欧盟已经表态了呀，为什么你们说欧盟烂了呢？为什么呢？英国表明英国跟若干个国家都联合声明反对中共在干什么？你觉得他们今天就派部队去香港，这才叫真正的做反应吗？一个政府的运作，它需要政治运作是需要时间的，对吗？你这报纸上骂他2句，骂他一下自己的政府，然后你把他骂的话来当做对这个局势的判断，拜托 ，come on， 拜托不要这样好吗？这太幼稚了，太幼稚了。你自己看看德国默克尔说我们这个疫情很严重，我没空去参加那个，可能我自己去不了 G7 峰会，然后就被描绘成什么？描绘成德国会跟中共站在一起。默克尔是谁？基督教民主联盟啊！基督教民主联盟是什么组织？极右派组织啊！你想想看，欧洲怎么可能跟中共站在一起，跟美国对抗？这疯了，真的是。我觉得，你觉得我需要反驳吗？我觉得没必要反驳，大家想清楚，想明白，那是个什么样的？我再数一遍哈：政治、经济、军事、价值、意识形态、价值观，从这5个方面，你去排欧洲，谁会跟中共在一起？我们就说经济，就算经济，你看一下。欧洲的经济和美国的就大西洋两岸的经济往来和太平洋两岸的经济往来，哪一个更密切？你说说看。所以这个问题还用质疑吗？所以大家一定要有点常识，有点历史常识，有点现实的常识，好不好？观点：下水道才是政府的软实力表现。广州暴雨，各处水尽可见一斑，这还是所谓的1线城市这就不要提了。县城以下超市货架陈列，6个核桃等于大个核桃，6白兔等于大白兔，上好娃叫上好家，洪大姨就等于洪大妈。油金鱼即金龙金鱿鱼是等于金鱿鱼等于金龙鱼，统一冰红茶等于统十冰红茶，太牛了这个，好吧，我们今天就到这里明谢May M 谢谢Sherry 吴谢谢，请王老师喝杯加州 Napa 红酒。很好，纳帕红酒很喜欢，我真的很喜欢纳帕红酒RY 杨谢谢
K Jane， 谢谢王先生的精彩解读，请你和美西喝咖啡，祝周末愉快，你也是。Sean 长，谢谢每日例行公事，点赞、检查订阅，王哥加油，检查订阅很好，谢谢。陈基 Paul， 谢谢 James Gong， 谢谢 Chuck C Shocks， 谢谢 Snowball， 谢谢王老师辛苦了。前天看川普的记者会，第一次切身感觉被自己的国家绑在战车上的恐惧。Lam 4902，谢谢观点。欧洲和英美的割裂是启蒙运动时期就种下的，同样是追求自由。英国是大宪章权利法案限制王权，法国是大革命搞的罗伯斯庇尔自己上断头台。拆毁旧世界，再重建乌托邦的梦想一直没有真正离开过欧洲，感染了德国，然后又回到了中国。建议王舍如果有时间的话，可以参考一些欧洲哲学方面的资料，还有古典英国人对他们的批评。谢谢你的提醒啊。那么我觉得我们在看待政治现实和你刚才讲的这种思想史，我们可以找到一些源泉，但是他们之间并没有逻辑关系啊。Nayota EC 啊，谢谢。我爸刚介绍了我这个频道，没想到老爷子那么有眼光，我刚连补了3集，王老师强，谢谢啊。Sarah 秋，谢谢。马宁，谢谢。姥姥王，谢谢。这次美国民间升空的2个火箭，老板马斯克很幽默，分别取名为请看说明书，当然我仍然爱你，没有口号。非常好，那个名字非常，当然我仍然爱你啊。世界多少被红色迫害的人们，该自由世界帮香港人了。新冠情况，坐标东京，今晚在信箱收到一份英文的 China Daily， 搞这么一招只有反效果，疯了吧。Tony Mark， 谢谢，周末愉快，谢谢。好，我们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参与，我们下个节目再见。再见之前，请大家点赞，请新来的网友订阅，请大家加入我们的会员，支持我们做更好的节目，做更好的自己。谢谢大家，记得点赞，分享我们的视频，谢谢。